讲一下，你听到声音就出来看吗？啊，你看到的状况是怎样？我看伊头壳破的，啊人就倒伫遐。头壳破的人倒伫遐。就倒伫遐。啊，迄个甲搞掉迄台车。迄台车是水龟车，迄个火箭车啦。哦，水飞车。迄个水尾车，水尾车可能。你是听着啥物声？我听，我伫楼顶嘛，我听伊下骹吼，敢若较侪人。伫遐咧讲啥物，迄落安尼款啊，敢若类似咧烧嘛，迄落安尼，啊，人话可能是发现车啊，逐个咧紧张，咧讲迄落吼。啊，你落来看？我落来，我2楼落来，咱看着讲人倒伊遐。啊，你看到迄阵，伊已经无看啊，迄救护车来，伊救护车来头一个伊就无迄落啊，伊就因哦，迄落就警察签人就走啊。你声是做大声哩，声你。你是讲所谓什么声？听那个声，对啊，听人咧话的声啊，敢若袂说烧麻伞啊，迄种声呢。所以你是无听到车子撞击的声音？无。本轮局辖区林南路一段，今天中午2点10分的时候，发生一件汽车与机车发生擦撞的交通事故。机车驾驶人当场死亡，肇事原因尚待厘清。